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淡大战略所教授李大中，大家好。还有退役中将帅化民稍后加入我们。我们来看看这个川普现在是不是还在自己骗自己呀？因为他现在真的可能是一种单相思的那种情节，类似那种状况，一直等不到这个大陆的来电所以他讲说，告诉大家，其实有多次联系啊，我跟习主席关系很好啊，就一直等不到电话，现在都变成他的独角戏了。我们来看看。Have you ever talked directly to President Xi? I don't want to say that. Yeah. It's just not appropriate. But you're speaking. Sorry. Has he called you directly, President Xi, or reached out to try to facilitate a conversation? Well, you'd think it was pretty obvious that he has, but we will talk about that soon. I would think over the next 3 or 4 weeks, I think. 对，他是不是故作坚强？他就说大概很快大概4周之内就会完成这个对各国的谈判也会跟这个中方来进行这样的达成协议也就算没有办法达成协议，也会设定一个目标那他甚至还讲每个国家都希望跟我会晤，包含中国。他自己这样 po 文，他说昨天跟墨西哥总统进行了非常有成效的通话，那同时也跟这个日本最高级别的贸易代表也有这样非常成功的一个会议那包含中国在内的每个国家都希望见面，那今天就来见一见意大利所以都是他自己不断的透过社群平台在讲说现在的这个成果好的不得了那其实美国一直好像希望等到这个中国主动来电或者中国认错但是呢等不到现在中国大陆的网友就给他们一段 AI 影片在嘲讽这件事情我们来看看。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 ，Sorry。对，他们终于听到了 Sorry， 他们觉得太棒了，但事实上那个只是已经无法接通电话，所以用这种嘲讽。还有这样子的漫画就是这个当川普呢遇到了习近平的时候一直很生气了，加34%加84%加125加145加245，然后对方很淡定也没有要回他任何一句话，淡定的喝着茶，这就是已经表现出来到底谁比较急嘛。那再来看到了这个川普现在是不是还要忙着吵架他自己内部呢也有就反对他做这样关税战的声音嘛。那鲍尔现在也不肯降息有气的川普说要解雇他我们来听听。On Jerome Powell, you said that the termination of Jerome Powell cannot come fast enough. He says he won't leave even if you ask him to. Oh, he'll leave. If I ask him to, he'll be out of there. But I don't think he's doing the job. He's too late, always too late. 讲到鲍尔真的咬牙切齿甚至他都已经找好了要替代的人选那鲍尔呢他就在讲现在这个通膨失业甚至这个成长全崩同时在恶化情况下也吓坏了市场投资人让美元持续走贬所以目前川普大规模的关税政策其实已经让美国的经济造成前所未有的挑战，联准会也正陷入这个近半个世纪以来从来没有见过的未知领域那川普这样狠批鲍尔，其实道琼也反映出来重挫了500多点，大家很担心你不会真的要这个炒掉鲍尔吧？这真的又会让这个已经在衰退的经济情况更蒙上一层阴影我们来听一下。 If Chairman Powell can be fired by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it will crash the markets in the United States. We understand that if the New York Stock Exchange, if interest rates in the United States are subject to a president who just wants to wave his magic wand, this doesn't distinguish us then from any other two-bit dictatorship around the world. He's checking that out. And I'm just saying, for the strength of our country, I hope all of you are pushing back at this point. 对，那为什么现在这个他们自己那么的忧虑呢？就是因为中国大陆非常的淡定，而且知道你的痛点在哪里。比方说稀土就是中国大陆早就已经掌握到说这个是美国的痛点，可以作为一个还击手段用7种稀土来对付美国。日本的媒体都在讲说，哇，这一招够狠因为呢，这个7种稀土其实包含战斗机到核反应棒甚至智慧性手机其实通通都需要用到这些稀土而且美国是没有这些金属的提炼能力的那所以 CNBC 甚至
讲说，其实中国大陆反制措施储备非常足，还有一套组合拳在等着不光只是稀土而已接下来可能还会对于一些美国的企业，比方像是 Google 这一类的大公司进行反垄断的调查。美国的智库甚至讲，中方一直在向美方释放讯号，在这场较量游戏当中随时可以出手。那陆方还有很多牌可以用，很多的手段那这些手段会给美方带来不同程度的痛苦，多痛苦呢？现在着急的你看这个微软他们美国已经开始在启动了这个稀土的回收计划了，但是来得及吗？恐怕缓不济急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亮哥。我觉得川普就是诸事不顺所以对外都在讲一些自我合理化的下台阶啦。事实上他跟欧盟也不顺跟日本也不顺然后他就说跟日本有重大进展然后日本的谈判代表赤泽亮正还要站在他旁边那欧盟事实上也没有进度而且欧盟是分3阶段要做关税的反制，欧盟是很守法的时间到了就要启动那他当然也希望跟欧盟见面了，就这样那中国大陆那就不用讲了啦。中国大陆从4月3号到现在，我认为双方几乎都没有授权的人见面，都没有那电话也没有人打来那中国看起来也毫无意愿，就是说如果你不提方案，我根本不想跟你谈然后川普除了这个谁打电话这个或者谁接触之外，他还今天又讲了一个新的他说其实我在考虑降税啦，因为那个课太高的税我也不是说不要贸易啦你看他在讲这个真有弹性所以我觉得显现出他的焦虑了因为他应该是没有想到会这么不顺他以为大家应该都至少日本日本他本来就要做一个典范嘛，怎么连这个都卡住？那如果日本都谈不出来你韩国现在怎么谈韩国现在总统还没有选对不对？所以就都只有那个英国啦以色列啦这个大概比较好谈就只有这样我甚至认为连台湾都不一定会迅速谈可是以色列大概处理完了因为以色列出口190亿，进口160亿，才30亿那纳坦雅胡说他愿意处理所以以色列大概是唯一承诺他要处理贸易逆差的啦结果他的关税17%一样那我觉得是这样啦，就是联准会主席川普一直要他降息嘛，可是这个是违反联准会的判断因为他认为美国一定会有通膨，那万一降息，那通膨怎么办？而且他的任期是到2026年5月，总统没奈他何啦，除非他不断的用一些政治羞辱、不上道的东西去恶心他，对吧？对，可是我认为鲍威尔也老神在在，我不认为鲍威尔会下台啦，他不会走啦，他不会被你激怒啦，他就继续就定在那里，刚好彰显你的历史地位，表示你不受外力的影响嘛，那不是刚好确立了联准会主席该有的角色吗？所以我认为他会硬刚到底，他不会让的啦，那中国的王牌，事实上坦白讲是服务业啦，因为美国的服务业它对全世界的顺差大概接近3000亿美元，那在中国大陆大概也有600亿左右而且这里面有牵涉到旅行社，还有那个留学代办这个你不能够只就这个收费来算因为旅客到了美国还有其他的消费嘛，对，留学生到美国还有其他的消费，这笔钱大概就有200多亿美元，就是旅行社跟留学代办所以中国大陆其实真的要对美国的服务业来下手，它空间蛮大的啦，大概是这样。好，请教将军。
这个中国大陆啊，最主要它有一个决心先，这个双方较真的时候要看你的底气跟决心嘛。照理讲，它停止买这个波音飞机啊，那10架是小事啊。问题是后面中国大陆自己内部有1000多架，会有这个零附料件跟维修补保的危机。中国连这个都敢下这个赌注啊，那就不是讲空话了，就是我的决心啊，我哪怕我这1000架将来会受到困扰，我都有办法解决。第二个，为什么川普这么急的要跟习近平达成交易呢？因为川普说我可以降一点，但是我还是可以从关税获得利益嘛。那习近平的心态就是说我长痛不如短痛，我就跟你一次对决。因为中国大陆供应的东西啊，跟制裁的东西都是美国民众叫有感的东西。因为中国大陆销的美国最多就是很普遍普罗大众，义乌的小东西啊，家电产品啊，是这个汽车的电池啊，零附料件啊，因为这个东西一断绝来往以后，老百姓有感，对，有感就会引通货膨胀，通货膨胀老百姓的有感度更大，那么就会影响到明年的这个期中选，因为期中选川普本来在民主党的反击之下，跟很多明白人，像这个联准会都看准了嘛，你这样下去国家会搞垮。对，所以不能说美国都是跟着川普那一起的疯子了。那就是说，川普现在内忧，外患在什么？中国大陆摁杠，中国大陆摁杠就好像以前一群绵羊里面突然有一只站起来带头反对，后面就有跟随的嘛，有个大哥出来顶嘛。而且中国大陆在喊南方世界，那就是准备2极对干了。那这个问题，川普为什么这么急的习近平？为什么别的国家他还有一点把握，有困难？但是习近平这个带头振臂一呼啊，就让很多国家有了底气跟你谈了嘛。你像日本它还有很多美国的外债在卖，这个不是说日本跟中国大陆外债有多少，会引起所有民间企业的投资的外债都垮。所以这个问题，川普深深感觉到陷入这个泥淖，因为大话讲太多，现在一样都不能兑现。所以你看他每天讲，我一天可以进展60几亿啊，对不对啊？你看台积电也来设厂了，什么谁，尽在放好消息。越是放好消息，是代表你心里面越虚。所以这个制裁啊，刚好还有一样东西让他军工复合业最感觉到头痛。这个稀土啊，牵涉到所有高科技武器里面的必要东西。你 F-35一架飞机就要435公斤的稀土，这么大的量，美国要这个军队里面要换6代机啊也好啊，黄蜂也好啊，飞弹也好，这都需要稀土。对，所以这个东西，一个是让军工复合体有感，一个是让普罗大众有感，这2个有感就会造成选举上的反应。所以当明年的期中选一旦变成波压总统以后，川普再玩就玩不下去了。所以这个东西，你连最亲近的加拿大都做出具体的措施，美国的旅游业一下就掉下去很多，因为加拿大游客最多。这些刚刚亮哥讲的，你看中国大陆还有，美国大学收我们台湾学生学费就知道，中国大陆去留学生更多啊。美国很多大学是靠这个。对，所以说你看，你不要看啊，很多制裁看起来好像枝微末节，但是任何一件事情都会引起叫做蝴蝶效应。对，这个你像外债丢了没多少，可是私人企业、保险公司投资的，你不讲信用，你讲话反复，做生意人就怕你政策不确定，我不投资了，我不设厂了，我没有这个冒这个风险的本钱，这才是川普所有的大话马上就面临破局。你看到现在有几个工厂愿意回去？除了台湾。好，我们来问一下李老师。对，我们看这个美中这个关税战打到现在哈，以这一轮来看，就是取决于第一个是各自的承受能力，还有我的反击能力。那也包括像刚将军所讲的领导者的意志了，这3者是缺一不可。那一般来说的话，这个中国大陆目前在抵抗这个川普关税战，但还有一些优势。那第一个优势可能是美债，但是美债有点是双面刃。
好，这个中国大陆用起来还是会要非常谨慎，因为有可能会伤到自己。那第二个就是4月4号所寄出来这个稀土的一些新的管制措施，那这个其实已经是中国大陆已经准备一阵子。那第三个其实从2018年贸易战之后，其实中国大陆就有所准备了，就是第一个加强内需，那第二个就是你要分散这个欧洲跟美国市场对中国大陆的这个重要性有没有成果？其实几年下来有一些成果，比如说2018年这个中国对美的贸易顺差跟去年中国对美贸易顺差的数字差不多，但是这几年来，其实中国大陆的出口是往上成长，代表什么？代表美国对于中国大陆的这个市场重要性在下降之中。这第三个。第四个就是在制度上，其实因为中国大陆的体制虽然美中双方都会看民意，都有内部的民意压力，但是中国大陆的这个韧性会比较强一些。那川普即便是现在是姿态非常高，但是他还是得承受选举，包括明年的期中选举。所以这4点来说，中国大陆还是稍占一些优势。那第二点就是有人用形容说，现在这种美中谁先放下姿态，有点像是眨眼游戏了，就是两个人对视，谁受不住了，眼球眨了一下，可能就差不多。但一般来看的话，应该是目前来讲，我觉得应该会还是有种可能性，双方会同时眨眼。我觉得这几率还是不能排除因为怎么说？因为川普的确今天又释放好多讯息。真真假假，假假真真。他说双方的官员在谈判，在磋商，但是记者直接问说你们的通电呢？他就有点顾左右而言他。那又说再次讲说 TikTok 这个事情会跟这美中的谈判绑在一起，所以代表什么？我觉得代表美国当然是希望能够有一个高层的沟通跟互动，但是我们一直在讲说元首通电之前，我觉得应该会有一些内部的一些双方比较中高层的官员一定要先有沟通，否则不会直接是到那么高的层级。那最后我觉得稀土还是重要的，因为稀土目前中国大陆还是有60%的6成的储存，6成的开采，但它最厉害还是比较完整的这个冶炼大概全球占92%。那这一点其实美国当然看在眼里。你说美国有没有防备？老实说，从川普1.0就有一些。拜登任内有2020年左右，他已经责成美国国防部要做一些完整的产业链，也投资了好几亿的美金。但川普一上任就开始有大动作，为什么？因为他知道这是美中决战时期的中国大陆的主要的优势。但是即便是川普现在动用什么国防生产法又要求说美国的联邦机构跟民间企业要一起来要加快这样的生产，但是这个事情不是1天2天。应该要花很多时间，所以马斯克昨天又放了一些他的个人评语，可是大家听了结果不就是如此吗？马斯克说稀土没那么了不起，遍地都有，但是他自己也承认，这牵涉到提炼的能力，而且还是要规模的经济，所以其实美国是心知肚明这一场这个关税战，中国大陆优势在哪边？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好，马上回来看这个黄仁勋突然出现在北京他脱掉了皮衣，现在穿上了西装，那是跟谁见面呢？跟国务院的副总理何立峰见面啦。这样低调快闪去到了北京而且他讲说看好大陆的经济前景要继续来深耕甚至他讲说，因为大陆的市场对他们来说太重要了。我们来听一下。The China market is very important to us. It's important to our growth. We have many employees here. The technical excellence of the Chinese industry is quite impressive, and we benefited from that for the last 30 years. 其实他这一番话在去年的时候就有讲过，就是说大陆的市场是无可取代的所以他当然辉达这一回这个时间点就在他的 H20被限制之后突然就出现在北京了，代表说这真的对于辉达接下来有伤，他可能要寻求更另外的方式来绕开限制，再持续提供给中国大陆这样不同的这个晶片所以他特别讲到说，我们
看中这个中国大陆的市场，而且他还跟一个人见面，叫梁文峰啊 ，DeepSeek 的梁文峰见面，甚至讲说接下来要给梁文峰特供版的 AI 晶片呢。哎，你这样子做不是要惹川普生气吗？川普最近才在说，哎，你怎么可以 DeepSeek 偷偷用我们这个辉达的晶片呢？结果你还这样子特别上门拜访，说我来帮你定制吧，那你不是让川普更生气吗？可是你看哦，这个川普被问到说，哎，黄仁勋跑去北京啦，川普的回答哦，就讲说，哦，他是我的朋友，我不担心他哦，那他是一个很棒的人，是这样子在回答。但谁知道呢？因为川普常常是转头不认人的一个角色哦，他虽然夸归夸，但会不会等你回到美国去，我就开始来找你麻烦，也不一定。但是足以见得，从黄仁勋代表可以看到整个科技产业为什么这么看重中国大陆的市场。那再来，我们来看看这个现在目前呢，美企啊也爱上大陆的电商哦。那特别是美国人很喜欢这个三蹦子啊，三蹦子可能要断货了，这来自大陆的这个三蹦子哦，也有人说是三蹦子啊，反正就是三蹦子啊。那他说这些不能再朝美国来供货啦，因为呢原本三蹦子在大陆卖2-3千块钱，但是现在要卖到美国是$4000多啊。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画面哦，就是北美的一些外商还特别去试驾，我们来看看。这个老外是特地从北美飞过来订我们三轮车的，并且对我们的产品也非常的满意，达成了合作，然后也订了第一批的电动车，我们也挺骄傲的，国货三轮走向世界了。好，那我们看哦，他还特别比了一个赞哦。那现在淘宝呢，已经在16国的下载量登顶了。根据第三方的资料机构统计呢，淘宝在16个国家已经是下载排到第1了，在全球123个国家都排在前10哦。有港媒甚至讲说，在美国的这个下载排名是第5位。那还有呢，这个因为可能很多人都想要用直购的方式啊，从淘宝也好啊，从这个敦煌网也好啊，美国人很需要这个来自中国大陆这样子的又好 CP 值又高的产品啊。可是美国现在就开始要释放一个消息给你哦，就说小心有诈，你这样子直购躲关税啊，可能没办法阻止你，只好用吓唬你的方式哦，你可能会被骗呐啊，最后啊你其实是没有省到钱的。那现在川普还要出一个新招，说要求各国啊全面一起来围堵中国，要征这个2级关税。2级关税就是说，如果你跟中国大陆之间有贸易的话，我要再惩罚你，有一个2级关税来，希望能够让大家少买中国大陆制的中国货。那另外看看这个川普现在在出招，就说对于中国大陆的船只要收靠港费哦，说这样子又有一笔收入啊。180天之后呢，大陆的船呢去靠港的话，他们可能要就是有这个靠港费用哦。那这个如果美国进口换算起来，成本要暴增300亿，那可能要冲击到全球的航运业哦。美国的贸易代表啊，他就讲啦，川普的行动将会开始扭转中国主导的地位消除对美供应链的威胁。真的吗？恐怕这个美国企业都不见得是这么看法，他们现在心里面感觉很委屈。讲到了川普，他们觉得他们被川普欺负了，有高达60%的人是这样的认为是 CNBC 的统计还不是大陆媒体的统计那标普报告统计2025的1到3月，现在美国企业申请破产的量是比起去年申请的量还要增加非常多，好像有188间吧，去年大概是139起的破产也创下了15年的新高，因为没有办法付不起这个关税那还连这个爱马仕都打算要转嫁关税成本。5月起，美国的产品如果你要买爱马仕的话，全面涨价。那现在重创了美企，白宫内外交迫，有打算要改变吗？不知道，但是很多企业真的已经快倒下去了已经受重创。苹果啊、Nike 啊，还有这个特斯拉、星巴克这些品牌在大陆的市场占有率正在流失，填补的是谁？大陆他们自己的品牌，因为他们现在整个爱国心已经爆棚就完全说我就不要用美国货啦，我开始用自己大陆的产品，我们自己的经济自己撑。那我们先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黄仁勋这个动作真的是蛮诡异的啦，因为他不只见到副总理何立峰，又见了最敏感的 DeepSeek 的梁文峰。对呀，这真的很怪他是要跟川普对干吗？
可是川普又说他跟他很好，所以给人家感觉好像他们有沟通过。我认为黄仁勋一定是去跟川普诉苦了，说 H20这个级别，中国已经大概在1-2年就全部做出来了。所以你现在不赶快做这个生意，你就是白花花的银子你自己不要。他今年的订单是55亿美金嘛，对，瞬间就没有了。那搞不好中国大陆明年就做出来了，因为实际上我们知道华为它已经做了升腾 910C 嘛，那个就已经很多功能跟 H20已经达到那个标准，只是说广义讲 H20还是比较好啦。可是你这个不是逼华为要量产吗？因为华为本来说，今年大概只做20万片，那你如果 H20不买，华为大概做50万片啊，就填补你对不对？的市场。那这个就会增加它升级的几率嘛，因为它会更有经验啊。而且美国的众议院刚出了一个报告，要黄仁勋去国会回答，因为他们认为是新加坡转卖给 DeepSeek。那这个就是典型的转口贸易嘛，新加坡也不回答，中国大陆也不回答。那个众议院的报告我有去看，就是新加坡的进口量突然增加，那然后中国大陆就上来了，这样他们也没有证据啦。可是我跟你讲，为什么我要提这一点你就知道转口贸易有多难查。事实上不是那种什么直接到抖音啊，你来跟我买啊，绝对不是这样啦。因为你如果从中国出口，还是会课税。那如果是转口贸易呢？他可以先拿到别的地方啊。那到美国税就不一样啦，不是吗？对。那你认为这些中国的公司会做不到吗？中国大陆跟那么多国家是最大贸易伙伴，到处都是贸易商啊，所以到时候美国人收到了，搞不好是从某处寄来的，可是就是他订的货，这个才是美国防不胜防的地方啦。事实上，我已经听到一个你听起来匪夷所思的例子啊。比如说今年12月的圣诞树，那现在美国就停了嘛，圣诞树的订单既然中东有人要买，中东是一穆斯林国家，那请问他买是什么意思啊？他就是要当转口嘛。所以如果这个是真的，你就知道转口贸易根本，我就考验你美国你怎么去查？说这个主产地是中国，难怪他连企鹅那边都要怕那边转口，是不是？我们来问一下帅将军。我跟你讲，黄仁勋也是在踩钢丝了。一边又怕得罪川普，一边又舍不得中国大陆的收益。所以他骗川普也可能是真的在搞。他不是提出一个5000亿美金，搞 AI， 对不对？把台积电挖去了，对不对？那有这个幌子，川普可能说，总算你来一个大厂嘛。对黄仁勋，比如说黄仁勋讲，我必须要生存啊。我这个 H20的晶片不卖我这个到哪里去找5000亿的钱来投资呢？所以他问题诡异的在哪里啊 ？DeepSeek， 因为将来的 AI 的高端的这个电子产品呢，DeepSeek 的人才很多啊，中国在搞 AI 的人才很多啊。对，所以你看他到我觉得他做都有计划的。前2个月不是来到台湾吃小吃，轰轰烈烈抱着跟一大堆，就是在跟台积电啦、这些鸿海啦这些人见面嘛，就是他那个5000亿计划的前一步布局。穿那个皮衣到大陆去，他不敢穿皮衣啦，因为大陆已经放话，你川普要平等待我啊。所以赶快西装笔挺跑去。当然中国大陆说我也需要你的 H20啊，对不对？因为中国大陆还没有准备量产，刚刚亮哥讲的那个东西，因为你投下去量产，资金很大，你的效果如果不行跟买的话也不划算了。所以这个黄仁勋，我觉得他走钢丝了，因为他跟川普可能已经有默契，但是国会不相信了。我告诉你了，你不要以为他是黄皮肤中国人了，他在美国生的根呢，他还是以美国利益为优先，所以中国大陆也要防他。中国大陆优秀的 AI 人才不要被你黄仁勋统统弄过去，因为未来的电子产品里面 AI 晶片那是主导整个的主体了。
这个东西让美国搞成的话，中国大陆又很困难去追了。所以这个问题啊，你不要看，我相信中国大陆会有防范的，因为连我们这种笨蛋都猜得出来嘛，对不对？我讲黄仁勋绝对不是为了小吃跑台湾的，他这个有预谋的了。对，所以中国大陆也是谈他现在的收入。我黄仁勋也是绝对跟川普有私下沟通嘛，就刚刚亮哥讲的，对不对？我黄仁勋哪里去筹5000亿啊？那个孙正义那2000亿现在都不晓得到哪去了。所以商人开口啊，对，随时可变的了。所以大家不要小看了。就如果说中国大陆的 AI 人才尽量被他挖走的话，将来又失去一个很大的一个战场。好，请教李老师。对，对黄仁勋来说，真的是像刚才将军讲的，有点走钢丝了，因为他有一个各方能够理解，然后有一个巧妙的平衡啊。我们可以看到川普的反应也耐人寻味，他说这个没有问题，是好朋友。那到这个北京去，上次去是3个月前，那这次去在这么关键的时刻去，就是特别要强调说，这个中国大陆市场对我是无可替代性，我这边深耕已经很久很久了，所以还是非常非常的特别。那我觉得现在主要是川普的策略啊，因为他已经发动了啊，已经发动下去的话，你要让关税完全熄火，其实没有那么简单啊。因为这一次其实川普我们都说做事情是快狠，但准不准好像不一定啊。因为看目前中国大陆回应的措施，看起来也是有备而来，而且有相当程度的一个信心。那目前就是川普的团队里面什么样的人都有，那现在大概看起来会有一种有一点是黑白脸，但有另外一种这个现象，就是看起来不管是内瓦罗啦、财政部长贝森特啦，或是商业部长卢特尼特啦，或是马斯克，在这些议题上的发言，有时候不见得非常的整齐口径没有完全的这个统一，但基本上应该也是在川普的这个容忍范围。因为川普最后还是要由他来做所谓的拍板定案，而且他大概也容许团队里面的这个不同的人有时候意见不一，吵架，或是有些矛盾冲突可以，只要这个不要让外界认为说这整个团队失去领导方向就可以。所以目前川普这个局还是继续在里面往前进。那第三个就是我觉得，因为现在全世界都在看日本，日本结束了之后，好像也给大家一些启发，因为它是打头阵打头阵好像是有先发优势，但是后发可能也有优势因为我们看到这就是川普当这个日本的这个大臣风尘仆仆跑到华府，他预期他所见到的是他谈判的对手比如说财长贝森特 USTR 再加上这个卢特尼克，但是他没有想到会见到川普本人，川普本人就跟他见面。那这一点传回这个石破茂那个其实也是惊讶的，代表什么？代表这跟他们得到的讯息不同，他们认为这一次见不到川普，他们把川普视为是大将谈过之后，下一步主帅再出来见面。但是这一点就是川普有时候会打到对方措手不及，让你所有的应变跟事情的准备都好像被打破一样。所以这一点就是台湾要特别的注意了，因为目前川普说有70-80个国家在排队，但是他的重点应该是锁定一部分。我相信这一点是给我们很大的启发，由日本做例子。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欧洲现在是不是对于美国的信心真的都已经崩盘了？因为觉得说，今天跟你谈完，到底作不作数会不会一下就被你推翻那现在首先这个第一批去跟川普谈的欧洲国家是意大利意大利总理梅洛尼他去到那边，然后也在这个镜头前面，想要这个宣扬一下他的政绩然后结果不小心是不是说错话，还是偷臭了川普？我们来听一下这一段。I'm proud of sitting here as Prime Minister of an Italy that today has a very good situation despite the difficulties, a stable country, reliable country, 1 million more jobs in the last 2 years and a half. Great. Inflation is going down, so you forgive me if I promote a bit my country, Yeah, but you're a businessman and you understand me.
对，他说他是商人呐，就后来被媒体一问哦，你看他就这个表情，才发现自己失言了，吓得眼睛瞪得好大哦。就是媒体问说，哎，你刚刚讲川普是商人吗？还是什么的？问他一下，哎呀，吓了他一下，哎呀，不小心潜意识想要偷臭川普的话，竟然当着川普的面讲，你也是个商人嘛。那所以我们看到欧盟现在对于美国啊，已经准备好了反制清单呐，那他们正在演拟哦，所以最近都没有打算要跟这个川普来谈，但是川普呢，本来是想要借由这个我跟梅洛尼谈得很好，然后他觉得说我跟这个欧盟一定会达成非常棒的协议，但显然我们来看看冯德莱恩的说法，他说呢，熟悉的西方已经不复存在了，他讲欧盟准备要寻找新的贸易伙伴啦，因为世界已经变成了一个球哦，地缘政治上也是，所以欧盟的朋友遍布全球，在告诉川普啊，正如同关税所体现出来的，他讲川普公布对于全球的关税政策之后，现在呢，其实欧盟打算从北美啊、南美啊、亚洲啊这些国家，其实我们这个欧盟都打算要加强合作贸易的纽带啊。那再来，克鲁曼也讲这个川普的反中阵营恐怕是注定要失败哦。那他说呢，这其实凸显了一个教训，就是川普的交易其实像之前有一些这个人国家去跟他等于说示软示弱，但是呢，现在川普向他们要的更多，凸显说这个跟川普你谈判买不到宽容待遇反而你越退让，他会更予取予求那克鲁曼讲，中国大陆呢，在这场贸易战当中其实是占上风的。美国建立了反中贸易联盟是注定失败，因为现在的此时此刻，全球凡是有理智的人都不相信川普政府会信守已经敲定的协议，不论对方是政府还是甚至是律师事务所。那再来，我们看到了，他说现在美国的这个国际地位因为美元也因此被动摇了，甚至这个可能会影响到接下来美国政府的这个偿还能力那美国现在目前的国债总额已经到达了36兆，占国内 GDP 的120%以上。在 PTT 上面就有人这样发文，就说奇怪了，这个2024年美国进口贸易额大概是3.2兆，但是川普主张的这样的全球的对等贸易会让他进账大概1.1兆美元，说穿了这就吻合他要付出来的利息那他就是想要白嫖吧。美国想要透过对全球科重税巧妙的转移自身庞大的国债利息。那拜登呢，顶多是让黑人零元购，但是川普则是让每一位美国人都零元购他就这样子点出了一个关键点。那再来对比一下川普是得罪全世界但是中国大陆却是卖力的跟全世界拉拢当中他们现在不断在推动这命运共同体建设，因为现在大陆已经跟周边的17国达成了这个命运共同体的共识周边25国来签署一带一路的合作协议，然后它这个也成为了18个国家的最大交易伙伴。在去年9月的时候就跟非洲签了这样的命运共同体的这样的一个共识，有包含了53国非洲国家的元首。那4月8号9号呢，也在北京举行这个中央周边工作会议那这个周边国家包含了29国，包含俄罗斯中亚还有东北亚4国，就日韩朝鲜蒙古都有，还有南亚的8国，东南亚的11国。所以中国大陆早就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在积极的拓展跟全球的这种往来跟美国做法完全是不同的方向。因此这2天登场的广交会人潮破纪录大家现在因为不能跟你美国做生意嘛，会被课关税大家一窝蜂的全部通通都来中国大陆的广交会看看这个市场上面我可以买走些什么，我可以卖来些什么所以他们的人潮在第一天就涌入了64500人，较去年增长了将近9%创下历史新高纪录。而且呢，出展的企业数量首次突破了3万家因为这是14.5的算是收官之年举办的这一回的这个广交会3万多的买家还有采购商超过了20万名全部现在赶快挤到广州去就是真的是多亏了川普带旺了广交会现在这么的热闹我们首先来请教一下亮哥。这广交会最重要的意义是它是在美国对中国的关税起算之后所以这里面一定没有美国的企业嘛可是它照样还是有这么大的量我觉得它的好消息是这个啦那这个我觉得就跟欧洲一样啦，我觉得
中国跟欧洲就是现在都要挺住嘛。那冯德莱恩，因为那个欧洲本来是邀请习近平到欧洲去嘛，那因为这个时候还在打俄乌战争啊，那中国就不太方便，因为呢欧洲那个场合就是一面倒支持乌克兰所以就变成7月欧洲要去中国，今年非常特别，对，本来应该是1年轮1次嘛，我觉得7月这个就挺有意思了就是中国跟欧洲一定会做一个全面性的谈判。如果说那个时候川普这个关税战还没结束了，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关键因为中欧可能会有蛮大范围的谈判而且最近他不是换了那个李成钢，因为李成钢也在德国待过，所以我觉得中国临时换上李成钢就是为了中欧的谈判那当然在这之前也有可能有中日韩的谈判，所以我觉得大概就是这样啦，就是美国这个关税如果立在那边，然后川普一直在找自己的下台阶嘛，可是呢都不如他所愿嘛，美日也没结果，美欧现在也是卡住，那不要讲美中了啦，搞不好连美韩都没结果，那怎么办呢？所以变成是川普自己还在讲说搞不好我们3-4个礼拜就结束了，会不会是他自己结束因为可能都谈不出来那怎么办呢？所以我觉得现在有点这样卡住了，就是坦白讲被他磕的大家心有不悦嘛，所以那个我们政院那个分析根本就是你以为大家都是塑胶你平均关税磕30%，大家就乖乖的去交而且全球的贸易量都不会减少。他这个是假设全球贸易量没有减少，对，那美国的进口货品就是3.2兆嘛，那搞不好全球贸易量变成2兆5千呢？不，它的进口搞不好大减1兆，那你怎么会有那笔钱？而且30%大家不可能接受的啦，对啊，10%还勉强可以啦。那你去算吧，10%我都帮他算过了，就是他最多拿到这个3300亿啦，对他来讲不够所以我觉得他这个关税战目标真的到现在没有一个地方是可以圆满达成的。好，请教将军。我们看川普玩的把戏他要迫使欧盟向他低头，他搞一招什么？我撤销德国3万驻军，你的安全受到很大的威胁，然后又在放消息，到处宣传俄罗斯又在加强军备，将来可能会对你欧盟下手。但现在德国跟法国又面临一个困扰，把核子武器法国来保证我飞到这个德国去英国也加入了核子上的互相保护，万一波兰跟俄罗斯干起来了，你北约要不要反应？你反应怎么反应？现在武器也赶不上，是吧？所以川普是用这个来压欧盟，所以欧盟又在想，冯德莱恩他有点暗示要跟亚洲其他国家，那除了亚洲跟谁打交道？因为欧盟心里相信的，你像法国、意大利产的都是精品，像红酒啦，这个whisky 啦，或者是这个 brandy 啦，还有这种皮草的衣服啦，或者是服饰啦，中国很多土豪买起来是大手大笔的，因为他们是精品嘛，你能销到非洲去吗？当然是找一个有潜力的嘛。换句话说，冯德莱恩没有指名道姓中国，当然我们一听就懂了嘛，也是告诉美国你不要我跟中国可以勾勾搭搭。所以我讲7月份就要看了，这个川普是你是成还是败。川普也在赌，我这样给你压力，而且一天到晚宣传，这个时候只要俄罗斯出来讲，我绝对不侵犯你欧盟国家，川普那一招就破局了。所以这个问题一边走一边看就是说中国大陆现在抱着反正你丢我捡吧，你以前拜把兄弟，现在都心里动摇了，我就结盟嘛。
所以你看，王毅为什么忙得个要死，接了习近平就要出动了。习近平出动，那就代表意义不一样了，那很多东西就拍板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广交会是一个反映的亮点，那至少大家都要找市场，都要找互换的东西，都要找这个交易贸易嘛。所以，川普现在面临并不乐观哦。你看一天到晚在自我催眠哦，意大利跟我谈得很好，有进度，谁，这都是什么心虚才会这样。所以我讲这场大战呢，有的看。美国不见得占便宜，因为你放的话太高了。好，请教李老师。对，其实梅洛尼在欧盟里面应该算他跟川普的交情应该是最好哦。因为早在2020年，梅洛尼参加这个美国所举行的保守派的行动大会里面，就很称赞川普。那梅洛尼其实担任总理没有多久，他的政党非常的年轻意大利兄弟党。那在上一次选举当中，他选得非常非常好。那他在国内也蛮有声望的，一般认为说有点民粹，那基本上是属于右翼的政党。那大家不要忘记，今年1月4号，梅洛尼是突然访问，当时川普还没就任，访问美国，去哪里？去海湖庄园，见谁？见川普，见马斯克。他跟马斯克还有一些私交了。那今年1月20号，川普的就职典礼里面，唯一欧洲领袖去参加就职典礼的就是梅洛尼。所以照理说，梅洛尼跟这个川普还有一些比较互通的东西，有一些怎么讲？相互的一些共同的一些主张跟政见，所以一般看起来，梅洛尼在川普关税战对欧盟下这么重的手，他有点是在稍微淡化这个关税的影响。那同时，他自己在1月20号的时候就有讲，他说他愿意做欧盟跟美国之间的桥梁。但是我们知道在欧洲国家里面，意大利算是中等强国、中等大国，但是主导欧洲、主导欧盟的基本上。大部分人认为还是德国跟法国的领导能力比较强，但是梅洛尼有这样的一个比较先天的一个特色。那第二点就是欧盟的这个目前的方式，就是刚才已经有提到，应该是都准备好，就是看最后的结果如何。因为早在这个宣布暂停这个90天的之前，其实欧盟也经过内部的投票，基本上大概已经达到共识。3阶段执行，对美国输往欧洲的180项商品，总数要课征210亿欧元的这么高的一个关税。4月15、5月15一直到12月，所以欧盟并不是没有准备。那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冯德莱恩基本上跟川普没有那么对盘跟拜登任内那4年，我觉得是2种完全不同的状况。所以冯德莱恩虽然还是基本上没有讲过度难听的话。但是他的所作所为基本上都会强调说，欧盟也要分散市场，欧盟也要全球布局，欧盟也要跟好多国家签订所谓的 FTA